步道真的很漂亮哎，一进来就超惊人的。我觉得真的是蛮漂亮的，不得不说。真的很漂亮哎，你看，好漂亮我觉得好像这边算是第一、第二漂亮。而且它的瀑布好垂直哦，漂亮。然后是你真的在那瀑布下的感觉。56阶梯就到阿公了，这阿公这样子这么快哦？你爸当阿公嘞？你好好讲话。阿公的第3只脚，还有阿嬷，也有阿公。阿嬷、阿公。我在学我弟，我好下流哦，那段帮我码掉。肉笔头世界带给你最美的全世界。大家好，我是肉笔头，我是多益，我是阿翔。我们今天又来爬山了。对，那我们今天所到的位置是新竹的马武都。没错，其实这个点呢也被翔哥口袋了很久。对，不过这边要特别注意是，因为其实这边算是私人场地，所以它其实是要收费，而且我觉得它价钱其实是有一定的金额，小偏高。对，一个人就要130，然后一台车还要60，所以我们2个加起来就300多了。那在这影片也感谢 Sony ZV-E1 的体验邀请，我们本支影片都会用 HDR 的超高画质拍摄记录给大家，让大家看看它到底有多么的惊人。今天也会总结几个它的优点，让大家知道说，为什么它会被我们列为未来我们主要的拍摄相机之一。好，那快速跟大家分享几个我们觉得它超棒的地方。第一个就是它其实是一台全片幅相机，而且它机身只有483公克，它重量甚至可以跟 APS-C 的相机相比，然后又有超大的感光元件，所以我们要靠这台车超级心动。翔哥经典名言：你会愿意带出门的相机才是一台好相机。那第二个很重要的是什么？画质超高，而且它支援4K 120fps，等于说用这台就可以拍摄出超级漂亮的画面。第三个就是翻转萤幕，因为我们这些相机没有翻转萤幕，所以有些时候我们有点困扰。大家不要觉得，好像这就只是一台普通新上市的相机，它可是2023年暑假算是造成轰动疯抢的一台。对，它算是创作者圈非常之热门的一款相机。没关系，我们现在不用讲太多，我们就直接进去步道拍给大家看，让大家看看它到底有多么的惊人。好，那我们就出发。Go to be continue。好可爱！这只蝴蝶蛮漂亮的，很鲜艳。对啊，它到底为什么翅膀一直在动？害我刚刚以为它在交配。1、2、3，屁股3，也有点像胸部。腹肥色色。我们今天在这边有很多东西，我们拿这样绕一圈，会经过2个瀑布，什么三尿井啊，然后会有什么杨梅、阿嬷、阿公啊，那这样绕一圈过来。我期望大概有2到3小时，所以今天其实算是一个还 OK 的步道，不会到非常的难。好。你不觉得目前这光打架蛮漂亮的吗？早起真的是对的耶，先细光也太美了吧。其实我当初选这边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这边的林下很漂亮，它其实是好像种植30、40年的人造流山林。这里步道真的很漂亮一进来就超惊人的。我觉得真的是蛮漂亮的，不得不说。这很漂亮你看。目前为止，它会给我一种就是它有收钱，但是它也有在维护环境的感觉。请问翔哥带我来绿光小学有什么意图？漂亮啊！可是我怎么没看到学校？莫非我们已经迷路了？在森林点这个灯超级可爱的。哦，你讲是在那边上课，你开心吗？如果可以看到小动物，应该很开心。这应该是他之前拍摄的场景吧？里面就是还有学校的造景。哇，它上面还有一个天井哇，我们今天是翔老师、翔教授上课了，所以你带我来绿光小学是要给你绿光，我打死你。走吧，我们赶快走，怕下午天气变差。他说北欧有个古老的传说，有一种罕见的绿光，当人们看到绿光时，记得马上许愿，愿望就可以实现了。他说这里呢，绿光森林这里很大片的柳杉林。那早期柳杉林是干嘛的 ？A. 伐木用 ，B. 造船 ，C. 盖房子 ，D. 电线杆。电线杆吧？坏，感觉啊，答对了。它是作为电线杆的用途然后因为气候潮湿呢，它的树干上面就会长满了青苔，所以当阳光洒进来的时候，就会看到绿光闪烁，所以这里被命名为绿光森林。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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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快乐的洛伊。我今天很开心啊，好美哦！
我们拍 HDR 就喜欢看这种很光影变化很大的。那 HDR 我的脸有变美吗？当然没有啊，看得一清二楚。肉笔头世界带给你最美的全世界。有音效的那个脚印。这边好多鸟叫声，可我还没看到鸟。超级多的，可是瀑布声也很大哎。对，瀑布声也很大。哎，你拍那里一直在滴水哎。哇，那边看起来很湿哎。对啊，它因为地下水。而这边还有椅子哎，坐这边其实会不会有点怪恐怖，怕落死？真的有水。这是什么花？我们好像也很常看到这种花，对不对？我突然想不起来，我们上次去那个哪里？那个斜坡忘记了，它开花其实有点像卫生棉。哇，气氛破坏者。找到了，就这个花叫水鸭脚，很像哎。所以等一个人的阿翔。好奇问你个问题，你觉得 Sony DV-E1这台黑色跟白色，你比较喜欢哪个颜色？一开始我承认我是选白色，可是我会选黑色。为什么？因为我们之前在国外，很多时候你相机越大会越引人注目，所以有些时候我们必须得低调，所以我们很需要那种很轻薄、很小的装备，然后才不会让我们感觉说，哎，这个的好像设备又很好，大家都盯上我们。赶快来抢我！对，所以我们很多时候我们的设备都是宁愿选黑色，可是白色，假设我今天只在台湾，我可能会挑白色。哦，是哦，因为你觉得颜值？因为你啊，我觉得女生应该比较喜欢白色。哎呦，你干嘛跟我告白啊？哦，有个桥哎，小白桥哎，虹桥瀑布。哦，他说这里蜻蜓跟青蛙很多。阿北，你来啊！我们要会摸一下水，我感觉它水要很凉爽的感觉。哇，这桥还蛮熟悉的。翔哥想去玩水了。对，我想玩水。我看看，好冰哦！而且超冰的哎，超冰的哈。这已经是你放在冷藏库可能2、3个小时的水温哦。可是我都没有看到小瓜瓜哎，我喜欢看小瓜瓜跟蜻蜓或是蝌蚪，我只看到一个水蜘蛛，大可不必。趁现在我们在这个休息区这边跟大家分享，我们这台应该用了1个多月，我们的一些使用心得。然后为什么要换这一台？其实像我们早期的时候，我们在越南那时候，我们那时候其实是用的是 Sony 的A6400，它算是一台 APS-C 的一个相机。它跟这种全片幅很大差别就是画质跟感光元件。比较暗的环境的时候啊，它不论是画质、噪点或锐利度，它的差异性就蛮大的。所以说那时候我们发现网络上说，Sony 的 DV-E1全片幅又这么轻薄，我超心动。现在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全新的功能，就是智慧3音头全向收音功能。它这个非常厉害，我们在家玩了好几次。它现在内建麦克风非常厉害，是我们在那种蛮宁静的，可能市区类型的景点，或是我们室内拍摄，我们现在不装麦也超清楚。我们现在是使用它内建麦克风声音，没有任何外接式麦克风哦。你要选收音，然后我是肉姨，我是肉姨，我是肉姨，我是阿翔。后收音，我是肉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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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再来全收音，我是肉姨，我是肉姨，我是肉姨。因为它这样前后收音的好处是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很多时候可能是肉姨在面对我讲话嘛，可是我很多时候我在相机后面的时候，收音会有点问题。突然发现我们的路要到这样去，这边应该蛮陡峭的。他刚刚写陡坡约15分钟，开始来一段硬的行程。风之谷，金蝉脱壳。宫崎骏的《风之谷》。就往回走一下就看到马武都了。超高的，很像5峰旗耶。哎呦，好酷哦！阶梯状嘛？那是人工的吧？我不晓得，蛮酷的。超神奇的。我们现在要上去看看，往上走看瀑布的上面能看到什么不一样的风景。哇！哇，好可爱哦！哇，我们现在到了应该算中城，不是最上游，好漂亮哦！我觉得好像这边算是第1、第2漂亮。而且它的瀑布好垂直哦，不觉得有点像5峰旗吗？漂亮。然后是你真的在那瀑布下的感觉。它是超级浅滩哎，好好玩哦！有点冷，因为我们已经停太久了。那个石头是个爱心哎，翔哥大概不会发现吧，永远都不会发现。
特别其实是像这种地方，瀑布的地方，这时候你打开4K 120 FPS， 你就可以拍出很多很漂亮的动态慢动作，就像 MV 一样。好吃好吃，三餐七家，宠爱它。我在台湾西边，除了阳明山之前有人乱野放之外，这是我看过最大的野虾了。我这虾真的大只。这个水看得我头晕。这瀑布其实蛮长的。对啊，很长。蛮长的哈。那边路超烂的。那我们刚才从马武都瀑绕回来这边呢，到这个五峰池这边继续前进。虾。有虾吗？有看到吗？真的很好，继续前进。现在接近中午的人越来越多了。突然发觉说，怎么现在是下坡？心寒了一下，但我家又要上坡了。那我现在跟大家分享下一个压倒我最后一根稻草，就为什么我们最后换索尼DV-E1的一个很大原因，就是它有个叫动态积极防守阵，它超猛的，我从来没看到全片无相机可以到这么稳。那像因为影片是我负责剪嘛，所以我自己很喜欢这个功能，就是因为它可以帮我节省了很多后置的时间。我们现在的路是这样子的哦，超级崎岖不平的哦。现在是只开最一般的，就只开第1级的防守阵，大家应该会觉得说现在换很多吧？那同样的路段，我现在开启动态积极防守阵，大家知道说这个舒服很多。不过它是这样的缺点，就是它会裁切比较大的空间，大概裁切的可能1.2、1.3吧。所以说最容易假设要开这模式的话，可能就是要用超广角的一些镜头，类似 Sony 的16-35 f4。对，这个很重要。对，因为很多人问过我们这个问题。你看巨型水帘洞。对，真的。其实这条步道蛮漂亮的。对，它其实有很多东西可以看，重点它的瀑布给我一种很亲近人的感觉。我看到有个东西超可爱，你看这个蕨类是从土里冒出来的耶，而且它还毛茸茸的。来看一下我们到哪边了？我们应该在这边吧？我们要去找个杨梅阿嬷、杨梅阿公。其实这条步道一直都写的蛮清楚的，只是它有太多种岔路选项，所以你很容易迷惑。只有哪里不一样？袜子啊，你每次都有一些小熊软糖跟一些微博。我还有小叮当的，就为了你喜欢小叮当的。不用，谢谢，我帮你画好了。你现在买个白色的，我帮你画好。好，你帮我画，我大量印刷穿在身上。现在这一条，我一样的拍肉，给大家看一下它动态积极防守阵在我们这种户外摄影中有多么的重要。我这应该海草舞就在山里变成猴子舞。因为我之前有看过，它其实特别是往前走或者自拍的时候，效果超棒的。来追我啊！阿嬷你哪伫家？洛伊，你敢有看到杨梅阿嬷？我不得不说，我看到这阿嬷我是失望，她比我想象矮很多，太矮了。我看一下，她是色阿嬷吗？是吗？好，谢谢哦。我们之前不是看过亚当夏娃，所以她要么不是这个，要么就是这个，要么不是这个，要么就是这个。不过这边难得是我们在这条步道看到有展望的地方了。哇，今天天气超棒的。这条步道比我想中还多的，我没想过要钱，然后大家应该懒得来，最近又比较容易下雨。结果没想到包车来，游览车有吗？我早上来的时候还想说，付钱的好处，我都想好我conclusion要讲什么。付钱的好处就是应该可以享受宁静吧？还是哦。不过整体来说算舒服啦，也有在维护的，有些垃圾桶跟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大概有那种自然游乐园区那种维护的等级。同意。56阶梯就到阿公了，这阿公这样子这么快哦。哎呦，你爸当阿公嘞？你好好讲话。我看到阿公那只黑黑的那一只。是吗？这个啊，你要从这个 ankle。是吗？所以那是为什么它叫阿公啊？那是它的形状啊。阿公的第3只脚。我觉得阿公跟阿妈都会让我失望。不会，因为原本神母我想应该是很高耸的。它没有特别的高，但是它们的形状是真的很像阿公阿妈。你对阿公阿妈很熟？还有阿妈，也有阿公，阿妈、阿公。我在学我弟，我好下流哦，那段帮我码掉。姑姑，你要当马里奥吗？你吃。我不要了。
美牙都会收集给广志吃哎。谢谢哦。下酒菜。其实这条步道目前最大的可惜点是还没看到什么动物。对啊。我想看鸟之类的。只有看到瀑布而已。哦，我们到马路了。这边竟然是交界处哎，一边是尖石乡，一边是关西乡镇。那他说的是这样的切法还是这样？我觉得应该是往前走跟往后面走哎。我在关西，我在天使，我在关西，我在天使。这个是毛毛虫，它超大的，好恶心、哇，这好大只哦！它真的很大，而且你看它垂直到下面，它超恶心。你不要动，翔哥一直招蜂引蝶。你看，这蜜蜂真的停在他的头顶。You come back！ 它还在追你，它一直狂追翔哥，它黏在你背后了，它黏在你。我又不是在玩松鼠大战。松鼠大概吃一个东西，我会有个蜜蜂一直跟着你走不？然后蜜蜂还超强的，它超喜欢你的。好，祝福大家。它刚才停在你背上，祝你早生贵子，拜拜。你不觉得这条就不好玩吗？对啊，产业道路。还有个枯木，这是被雷劈过的枯木嘛？它在这边特别突兀。真的耶，它是秃头哎。对。枫树哎。但现在季节还没到，再过2个月，大家看到影片的时候来应该就红色了。突然看到他这边是继续走马路啊，可我们想从这边走回去我们停车场。他就喜欢带我走可怕的地方。屁，这边比较漂亮好不好？走到马路来看死了。走吧。走。是瓜牛还是我刚想这是塑胶玩具还是什么？你好兴奋！哎，下面有一个白色的耶。很少在课上看到这种东西哦。大家有没有很多时候自己照片拍的时候很想要有个摄影师？当然啦、其实 DB1它有个功能叫做自动取景模式，当你开启这个的时候，它会自动帮你运镜，所以它会跟着你走。1、1，会很像有个摄影师在帮你取景，非常的好。自拍不求人。这台相机它还有一个很特殊的功能叫电影摄像模式。它的好处其实来说，就是有点像是你玩一些 IG， 然后玩一些其他东西，直接帮你调一些简单的色调，可以加特效的辣头。对你减少后期去调色的一些时间。不过因为我们这次拍的是 HDR， 所以我没办法展现这个画面给大家看。你现在要走的是第一停车场，哎，那我们就到了。到了。那真的走完了。我走完了，赞哈。哇，幸福哎。那接下来又到了conclusion的时间，那先总结马武都的心得给大家。好，虽然它要门票，然后门票还不便宜。那我再问你一次，再给你一次，你会不会还想再来？假设我带我爸妈的话，我可能会来。而我自己已经来过的话，我就不会再来了。可是我真的觉得它很漂亮，它很漂亮，它很漂亮，我觉得很适合摄影拍摄。对，然后这边我们刚才假设是走我们刚才的路线比较小圈，因为它其实是可以再接别的山头。假设走我们今天的路线的话，大概走2到3小时就可以走完。轻松悠闲步道。现在当然到了总结我们Sony ZV-E1的心得给大家了。我们这阵子的使用心得，然后还有我们自己觉得最棒的地方。首先呢，我身为女生，我觉得它机身非常轻巧，然后它又可以翻转荧幕，同时画面又非常稳定，我觉得它简直就是 Vogue 神机啊！那大家可以开启动态积极防守阵的模式，再搭配 APS-C 镜头，就可以获得一台超稳定又超小型的全片幅相机。那假设你今天是进阶使用者的话，我觉得这台也很够用。为什么？因为它其实支援4K 120 fps， 加上它支援10:422的色彩。等于说你在后期的时候有非常大的宽容度，有很好的调色空间，跟超棒的画质的表现。它还支援可以导入LUT即时监看。我们Sony A1算是Sony最强的相机了，它还没有这个功能。那假设你今天有些更进阶功能，比如说你是拍摄很重要的场合，你不能失误，你要双记忆卡，或者是你想录8K， 那其实我也蛮推荐Sony其他相机，比如说Sony的 FS3，或者是Sony A1或A7R5，我觉得都是一个超棒的选择。像 A7R5 它就是拍照超强 ，A1 就等于全方面超强。那假设下一代的期望的话，我希望它可以增进一些其他功能，比如说它可以多更多的实体按键，方便我快速切换模式。因为我很多时候我们在录影的时候，我一直不断快速切换模式，找一些实体按键的确会让我效率降低一些。那假设你今天是要长时间录影的话，那我可能建议大家还是要加装一个风扇，会更为利。
那影片的最后，别忘了留下 like 之外，记得在下面留言推荐给我们你心中觉得很棒的台湾的森林步道。对，老少咸宜皆可。没错，或是海外的，现在也开始欢迎陆续推荐，对，大力募集。那影片最后当然除了 Sony ZV-1现在已经非常方便之外呢，但我还是很需要翔哥的啦。工具人 Gate 小蜜蜂还停在你头上，他一直在我周围，我快发疯。他停在你头上，他要筑巢了。哇，我的头发要抓你回去当蜂后了。我要赶快躲别人多，拜拜。竟然还有人说要预约，然后排超长的，放冷了也好吃，真的假的啦？它里面很像鸡蛋豆腐，但是它外皮酥脆，里面是非常软嫩多汁的。它有个很酷的冰，叫做蛋棉冰。它虽然说古早味，可我还真的没看过，真的有蛋的味吗？真的有，蛮可爱的。